怎么才知道这个鹦鹉喂饱了没有啊？摸摸它的嗉囊，它的嗉囊鼓起来了，而且还有弹性，这就是喂饱了。如果是没鼓起来，就再喂喂，不能喂太饱。如果你喂太饱了，嗉囊没有弹性了不行，这样容易撑着它。这个家伙能吃，而且也挺能长肉的。千万不要喂急了，一定要慢慢的喂，因为鹦鹉的食道跟这个呼吸道是一根儿，你要是喂急了一直喂吧，它不呼吸了，是吧，就容易呛死了。养这玩意儿就是磨练一个人的耐心，慢慢的来。